每天30分钟带你看遍新闻真假。大家好，我是 Neil， 欢迎大家来到真朋友杂谈第137期。这是一档新闻事实检查的栏目啊，欢迎大家订阅啊！当当当啊，我们这10万订阅的奖牌到手了啊！那8月8号呢，这个东八区晚上9点会有直播啊，大家不要错过。然后呢，下面呢，我们来看今天第一条，我们的真朋友 APP 啊 ，Very Real App 的这个投稿和事实查证啊。保姆要交社保了吗？啊，一起全民吃瓜的大戏啊！第一部分呢是政策出炉啊，保姆也要交社保。那最近呢有一条关于家政保姆上社保的消息啊，在网上这个互联网上炸了锅啊，然后许多网友都惊呼，9月1号不给保姆交社保就违法啊！原来呢是因为中国啊这人社部啊，对等等7个部门啊，24年6月17号其实就发布了这个关于加强家政服务职业化建设的建议啊，要求家政企业向员工型转型，也就是说呢，家政阿姨和正式员工一样啊，要签这个劳动合同，要交社保。那这一政策呢，剑指多年来家政行业挂靠用工啊，无合同无社保这种现象，旨在保障保姆们的合法权益啊。紧接着呢，就8月1号呢，这个中国最高人民法院也出手了啊，最高法院呢颁布了审理劳动争议案件适用法律问题的解释2。明确规定啊，用人单位和劳动者约定不缴社保的这个协议一律无效。也就是说，不管员工愿不愿意放弃啊，公司呢都不能借此逃避社保的义务。从9月1号起呢，这司法解释正式施行，全国所有的雇主，包括企业和个体户，都必须为雇员上五险啊，这以前那种自愿放弃社保的这种套路行不通了。那有法官解释到啊，社保是国家强制规定的安全网，不能私下协议免除，否则员工随时可以解除合同并要求赔偿。那消息一出啊，舆论一片哗然啊，家政公司老板都懵了，忙着研究文件，说雇佣保姆的这个张先生、李太太们也都傻眼啊，请个保姆要交社保。这一时间啊，这个微信群啊、微博上面议论纷纷啊，相关的话题呢也冲上了热搜。微博上社保新规9月1号起实施一度登顶，不少媒体账号纷纷转发啊，这个《工人日报》啊，中国的一个官方报纸的报道，强调这个任何不缴社保的约定都无效。吃瓜群众们翘首以盼，这个保姆上社保的大戏究竟会如何发展呢？那么接下来这个重要的环节啊，社保没钱了吗？传言四起。啊，那么政策刚出来，这个坊间就开始猜测，国家为啥突然盯上保姆的社保？有一种传言啊，甚嚣尘上，社保基金没钱了啊！不少网友怀疑啊，国家这是发现社保基金底池不够用了，才要强制全民连保姆阿姨都不放过，都来交钱填窟窿。毕竟我国正面临人口老龄化啊，这个领养老金的老人呢越来越多啊，年轻打工人的这个缴费增长又赶不上支出。有报告早在2019年就警告，到2028年啊，这个养老基金可能首次会收不抵支啊，然后2035年可能会耗尽结余，这让很多年轻人担心啊，将来养老金啊一个子儿也领不到啊。那再加上官方审计的一些数据，也加大了这个大家的这种猜测啊。那么24年这个审计署呢曾经披露，那有13个省的这个社保基金曾经被挪用过，账上出现了缺口，需要赶紧补上。这种消息一传开啊，更加坐实了一些网友心中的判断。你看吧，这个社保基金亏空了啊，赶紧都要我们交钱啊，补窟窿。那很多段子手啊，直接把这矛头啊指向了养老保险的这个资金压力，调侃道：“猪养肥了，没钱买饲料，只好再找人出羊毛了。”意思是国家缺钱啊，只好向老百姓摊派，让这个雇主和保姆来分担社保的成本。不过呢，对于这些这个社保没钱的传闻呢，也有人出来辟谣和科普啊。这个所谓中国人社部呢，早就有回应啊，说目前我国养老保险基金累计结余资金有几万亿的规模，总体上当期收入还是大于支出的，并不存在传说中的基金枯竭的问题。那中国官方是强调啊，这个社保新规的出发点是保障每个劳动者的权益，而不是因为资金见底。那工人日报等官方媒体也发文解释说，此次强制参保是为了支牢社保的覆盖面啊，应对未来老龄化的压力啊，并非政府没钱了。那一位专家呢打比方说，社保政策就像雨天送的伞啊，不是政府要收税，是希望大家以后下雨啊有人撑伞。那么官方3番5次的这个保证啊，3番5次的保证，养老金当期支付没有问题啊，但是坊间的怀疑声还是一时难以消除。所谓社保基金紧张的这种说法，算是真真假假的瓜啊，大家各自的就在这个底下一直在议论啊。那家政公司和雇主啊也有了烦恼，那政策落地在即啊，
首当其冲的就是家政行业和请保姆的家庭。一直以来，许多家政公司走的是中介落地啊，把保姆呢介绍给雇主，那双方不签劳动合同，社保更是没有人管的。那现在倒好了，这个政策要求啊，员工制啊，这鼓励家政公司直接雇佣这个保姆当员工啊，给他们发工资买社保。对于正规大公司来说啊，这是提升行业形象的机会，但对于很多小型的家政中介啊，那就是不小的负担了。不少家政公司老板私下叫苦不迭，一头是保姆要签合同交五险啊，一头是雇主还嫌我们收费高，这个生意怎么做呢？过去雇主付一笔介绍费，公司撮合一下就完事儿了啊，现在转为员工制，公司要承担保姆的社保福利支出，还得对服务全过程负责，这个运营成本直线上升啊。有这个广东东莞的这个家政企业啊，算了一笔账啊，如果这个和保姆签1年合同，每月光社保就得公司掏一大笔钱，好在当地政府还有这个社保补贴的扶持，要不然真的吃不消啊。对于普通的家庭雇主来说，那更是忐忑不安啊。以前呢，请个住家阿姨1个月给工资就好了啊，如今一听说还要像单位那样这个替阿姨交社保，很多雇主一脸问号，这钱谁来出啊？我要去哪儿给阿姨办社保啊？有雇主计算了一下啊，保姆工资比如5000元人民币，按规定啊，雇主要额外再缴约1355元社保费，而保姆个人也要扣掉525元，加起来每月近1880元。也就是说，1个月本来给5000，现在可能要掏近6500元的总成本，这保姆到手反而变成了4500出头。对此啊，不少请保姆的中产家庭直呼吃不消，我自己上班还在交房贷呢，再帮阿姨交社保，这压力山大呀。更让雇主头疼的是责任问题啊！这个网上有传闻说，9月1号之后啊，如果不给这个保姆上社保，被发现要补缴罚款，还可能被保姆起诉啊，索赔 N 个月的工资。那这一下，这个雇主可吓坏了，生怕一不小心啊就摊上法律纠纷。虽然实际上啊，目前劳动法主要规范的是企事业单位员工，那家庭啊聘请保姆是否100%按劳动关系处理是有模糊地带的，但是风险意识已经在雇主中蔓延了啊！有雇主在论坛上求助，我家阿姨干了3年没签合同，现在要不要补社保呀？那以后要不要每个月替她交呀？不交万一她哪天那个不干了，又去举报我怎么办？还要赔几个月，对吧？一时间啊，大家是人心惶惶，雇主的烦恼啊，成了这个社交媒体上的热门话题。那针对这些顾虑呢，这个中国官方也试图解释安抚啊。有劳动监察部门人员表示，政策并非要一刀切啊，追溯惩罚善意的家庭雇主，而是规范家政公司和职业制用工。不过话虽如此啊，很多请保姆的家庭还是担心日后请得起用不起，甚至有网友调侃，以后找保姆啊，先得问问自己有没有当老板这个交社保的财力啊。可以说，这个新政尚未实施啊，已经令不少的这个家庭雇主非常的焦虑了啊。好，那么接下来这个阶段啊，就是段子满天飞了，这网友啊是脑洞大开啊。互联网时代啊，这个大事小事都少不了网友的这个妙语点评啊。那这次这个保姆交社保的政策也不例外啊，各路段子手闻风而动，搞笑评论层出不穷。在这个微博、微信群里面，最流行的调侃之一就是保姆的退休金可能以后比我还高。有上班族吐槽自己辛辛苦苦啊交社保几十年，退休拿的这个养老金啊，可能还没有干了10几年的社保的那个10几年保姆的这个阿姨拿得多啊。那话虽是玩笑话，但是却道出了不少打工人的自嘲和焦虑啊。还有人一句话点出了众多网友的心理不平衡：这国家终于发现保姆是高收入群体了啊！这句话呢，在社交媒体上疯传啊，引来了无数的点赞。那大家戏谑的说，这些月薪过万的金牌保姆是隐藏富豪，说这个国家要对他们下手了啊！有网友举例啊，某些城市金牌月嫂1个月挣2、3万，现在终于得和我们一样啊，交五险上面英名，2杯水英名。那这边呢，这一些年轻网友就酸溜溜的说啊，早知道当保姆这么吃香，我读什么书啊？不如去这个当保姆啊，35岁就能拿养老金，多爽啊！那这番调侃啊，将政策话题的这个成分成功的这个就是引导到了职业选择啊，引发了一串这个包括读书无用论，对吧？啊，要不要改行去当保姆等等玩笑的接龙啊。当然，更多的段子还是围绕着社保的本身展开的。那有人发挥了想象力啊，保姆看到新闻后一拍大腿，哎呀，我比老板赚得少的工作我不干。那影射某些这个白领到手工资啊，扣完社保公积金，可能还不如保姆呢。那有的网友假装咨询啊，说我月薪6000，每月交完社保公积金只剩4800，家里的阿姨工资5000，全拿免税现金，请问我是在给他打工吗？那请大家这个都把大家都逗得这个哈哈大笑啊！一时间呢，保姆等于高薪职业仿佛成了共识。
网友们用幽默的方式啊，这个表达了内心的五味杂陈。那面对段子满天飞呢，也有这个业内人士啊出来泼一点冷水啊，就比如有家政公司的经理发文说，那其实保姆工资看着比普通白领高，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他们没有社保和福利，拿的是裸薪啊。他算了一笔账，说同样1万元月薪，如果扣除社保个人缴费，保姆到手可能只有6800多元啊。那这个原来保姆这个表面上的这个所谓的这个高收入，对吧？那这个实际上是把该有的社保福利变成现金发了。难怪有这个评论感叹啊，保姆的高工资某种意义上正是建立在零社保的这个保障的基础上。所以这个政策一出呢，就是一出了以后啊，大家就是既羡慕又调侃啊。但网友们脑洞大开之余，也多少意识到这个风光的高薪背后呢，也有保姆这个群体长期的缺乏社会保障的这么一个辛酸。但是呢，道理归道理啊，上网冲浪的网友啊，还是该调侃照样调侃啊，把严肃的政策呢，弄出了段子的效果。我们来看一些八卦的盘点啊，那些真假的传闻。那新政引发这个热议的同时呢，网上也诞生了各种各样夸张的传言啊，真真假假交织在一起，充分满足了吃瓜群众的这个猎奇心理啊。我们不妨来盘点几条流传甚广的这个传说啊，看看哪些离谱，哪一些更离谱。传言一说不交社保要坐牢罚款啊，有这个帖文 alarmist 这个用户称，9月1号不给保姆交社保啊，雇主要坐牢。但这显然是夸大其词了。其实呢，这个新规呢，主要是通过缴欠费啊、滞纳金啊、这经济补偿等方式惩罚违规啊，用人单位可能被罚款，甚至列入失信黑名单等等，但是不至于说刑事入罪啊。官方也澄清说，强制缴社保是民事和行政责任，不存在刑事责任啊，不存在判刑的情况，大家不要惊慌啊。然后呢，这个传言2啊，说这个社保新规啊，可能将引发史上最大的这个失业潮啊。那网上有自媒体人分析，大批的小微企业可能会扛不住社保的成本而倒闭裁员，造成失业潮。那持这种观点的人就举例啊，说这个社保呢支出啊占企业人工成本的30%以上，比如利润薄的餐馆零售，那就是等着关门呐。确实啊，不少小企业主啊，这个在喊日子难过，甚至有人直言干脆把公司注销算了。但是官方专家呢认为这个说法呢，太极端了啊，说社保本身就是法定成本，只是你过去有人逃避啊，现在规范以后呢，短期有阵痛，但不会一下子让企业全军覆没啊。那政府也考虑啊，对小微企业实行什么减负啊，比如分阶段实施啊，财政补贴啊等等啊。但是现在啊，这个国库亏空啊，对吧？拜两杯水所赐，所以这地方财政我估计是忍不了了。所以呢，这个最大失业潮呢，是不是杞人忧天啊？是不是杞人忧天？这个局部行业用工成本上升，这个岗位缩减的情况，那可能会出现的啊，这一点是不得不防的。好，还有第3个传言说，员工将排队举报老板啊，不拿社保誓不罢休。那这个传言呢，源自平台上一些段子，说什么不少员工摩拳擦掌，准备9月1号一到啊，就举报没交社保的老板，拿补偿金走人。听起来好像职场人人自危。那现实中啊，确实有劳动者在新规的推动下更加勇于维权啊。最高那个法院的这个司法解释啊，显示这个支持员工以未交社保为由解除劳动合同，并要求经济补偿。那每干满1年可获得相当于1个月的工资的补偿。因此呢，一些拖欠社保的公司确实面临举报啊被仲裁的这个风险。那日前呢就有报道说啊，各地这个12333这个社保投诉热线咨询量大增，可见员工维权意识增强了啊。不过传闻中那种员工集体报复性举报老板的场景啊，还是没有大规模上演。为啥？现在工作不好找，你有个工作你还不珍惜，对吧？你还举报了，你就说不定会上一个小区域的黑名单，对吧？那个地方你就很难找工作了。所以呢，这个多数劳动者呢，还是希望用人单位按规矩办事啊，自己也能长远受益，而非一走了之啊，索赔了事啊。还有第4个传言啊，说保姆们不愿交社保，会大批跳槽甚至辞职。有意思的是呢，这除了雇主和企业啊，传闻里这个连保姆群体本身啊也不太买账。那据说啊，很多家政阿姨嫌麻烦，或者舍不得出自己那一部分钱，宁可不要社保，拿全额现金。那有媒体调查显示啊，一些保姆觉得自己干几年就不干了，交保险没意义，所以频繁的换东家啊，逃避参保。也有传言说，部分年纪大的阿姨更不想缴费，因为离退休不远了，交几年社保拿不到多少养老金。哎呀，其实大家啊，这个我个人评论啊都知道，因为我是很早就不交了。这个中国的社保啊就是个骗局，对吧？你仔细计算一下，你能不能拿回来那个钱，根本就拿不回来，对吧？这个和其他这种发达国家靠谱的民主国家相比，这个
中国的社保你去计算一下啊，包括挪用的情况，对吧？这非常非常多。然后还有就是，就根本就有网上有非常多的计算模型啊，就是你好像晚于多少岁，然后呢这个低于什么基数，根本就是赔本的啊。所以呢，这个我觉得阿姨这些说法呀，是这些想法呀，是非常自然的，是符合人性的啊。反而这中国官方啊特别喜欢逆人性、反常识。反制的给你解释这些问题啊，这老百姓其实看得门儿清啊。那这些情况呢，确实现在长期存在啊。这长期以来啊，家政人员社保参保率很低，观念上也不重视，哎，没办法呀，这是大家这个说句不好听的，你怎么知道对吧？你今天的这个企业明天就怎么样，你今天这个国家明天就怎么样，对吧？50年以后谁知道中国是什么样？就这是中国老百姓现在普遍的心态。所以呢，这新政下。这保姆和公司如果签正式合同呢，他必须参加社保，这是法律的义务。但是对于个人雇主聘请的这个保姆，那有灰色空间啊。许多的阿姨可能会选择做自由身啊，不签合同，以规避这个缴费的义务。那提醒有关部门哈，就是如何在灵活就业人员中推广参保啊，对吧？你不是没钱了吗？那你还要扩大这个交费来源呢，对吧？那还要加强宣传引导啊，加强机制创新啊，对吧？否则这个政策落地的效果，实际上大家就是上有对策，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对吧？好，第5个传言说企业会想方设法的这个钻空子啊，重雇这个退休人员啊，搞外包啊，然后这个逃避社保啊。网上有分析称，新规严了，老板们也不是吃素的，可能会花式应对啊，比如经常招聘已经退休有养老金的老人啊，返聘人员是不缴社保的，或者把业务外包出去啊，用劳务派遣啊、兼职人员等等替代形式用工。实际上，一些行业在社保成本上涨以后，确实可能会改变用工的策略。那这并非空穴来风啊，这个比如说这个餐饮店可能让家人这个上阵啊帮忙啊，算作个体户家庭经营，对吧？这平台公司呢继续把骑手认定为这个灵活用工啊，只上意外险等等啊。那对此呢，这个监管部门也表示将加强执法啊，防止以这个非全日制、实习生等名义啊规避参保。但俗话说啊，上有政策，下有对策。那传闻中这些规避手段，未来究竟有没有市场，还有待时间的检验啊。那以上各种传闻啊，真真假假啊，反映了这个政策落地之前啊，各方啊都有自己的担忧，也有自己的小算盘啊。那吃瓜群众呢，一边听官方的解读，一边暗戳戳的就关注啊这些八卦的消息，这个茶余饭后热烈的讨论。你听说了吗？虽然有各种这个传闻夸大其词，但是折射出了很多现实的问题啊。老百姓是不傻的啊，比如这个社保扩面的成本谁来承担呢？老龄化这么严重，就像日本社会一样，我们是不是养老人，对吧？灵活用工的这个保障如何跟进等等，都值得认真的对待。那对于咱们普通人来说啊，这个关注这个保姆上社保的风波还在持续啊，传闻也好，段子也罢，都体现出大众对于社保制度的关注和期待。那吃完这个瓜呢，我们希望看到的是真正能够落实政策啊，能够让这个保姆和雇主都能吃下一个定心丸啊。毕竟呢，社会保障兜住的是每个人的岁月静好，而不是调侃中的谈资呀。好啊，我们接下来再来看啊这个宗家的宫斗啊，我们继续来跟进，有一些这个有意思的新的细节啊。过去24小时，8月6号有什么新增呢？法院文件上面没什么新增啊 ，e-registration 还没有出现新的标记为 DCLS、SEAL 或者 EXCP 的这个卷宗啊。杭州中院司法鉴定中心也没有发布 DNA 采样的这个新的通告。那这个马雷瓦禁令呢，还有14天披露令呢，计时不变，还有9天了啊，剩下就到8月15号。香港时间下午4点，但是宗馥莉不是申请要延期嘛，但还没有批复啊。但是呢，有一个新的这个料啊，新的爆料，新浪财经的长文啊，进一步量化了资金的来源。这2015到2023年间啊，41家海外经销商啊，贷款合计21.3亿美金汇入了这个汇丰的账户啊。这个注意，他已经挖出来了，一共有41家海外的经销商啊，名单他都有，这非常细，我就不给大家念了。这个但是呢，其中3.3亿呢，已用于这个税费以及海外这个包括工程的预付款啊。这次他转的108万，也是一个越南工厂的一个建设款啊。那么显示呢，这个账户本质是经营现金池，而不是现成的信托本金。然后界面新闻呢，东方财富午间聚焦啊，这个说杭州才是主战场。那披露了公证遗嘱啊，这个第10条确认涉及遗产的纠纷诉讼管辖地为杭州。那引用法官的标题是21M
啊，这个 21M order to assist Hangzhou proceedings 啊，就是这个21M 这一条呢，香港的这个马雷瓦禁令呢，只是程序性的保全，最终归属仍由杭州的这个法官来决定啊。所以呢，为宗馥莉这是公司现金的观点提供了数字的支撑，舆论注意力转向这个资金锁定锁钱啊，那是又转向了杭州审理这个主案件与这个信托未成的这个技术争议啊。好，那我们接下来看啊，这个最后一条呢，我们来展望未来啊，这个悲观或乐观啊，中国股市牛熊分歧下的几种剧本啊，我们来回顾一下这个就过去一年啊，这中国股市跌宕起伏啊，这吃瓜群众都不禁要问啊，未来一年24年8月到25年8月，中国股市会如何发展？中国股市会好吗？会牛吗？会慢牛吗？对吧？我看到这个我们这个真朋友 APP 啊，也是大家都有很多人在讨论啊。那对此呢，市场上主要存在乐观派、悲观派、中立吃瓜派3种典型的观点啊，我们不妨这个一一来解析一下啊。乐观派啊，甚至包括王局，这个春天即将到来啊，这个乐观派阵营坚信啊，历经漫长的寒冬后的中国股市已经黎明在即，曙光出现。他们的核心依据啊有2啊，估值和政策。一方面，目前 A 股的估值处于历史底部区域啊，大盘蓝筹的市盈率市净率呢接近过去10几年的最低水平，具备极高的配置价值啊。当然，这个也有这个当年好像是这个摩根士丹利的 CEO 啊说中国股市都是骗局，有机制性的骗局，他没有做空机制啊，这全是就是给股东套现用的。啊，这机构这个重仓股啊，估值跌到了地板上，长线资金只待东风吹来啊，这当然是乐观派的观点了。那另一方面呢，高层稳经济啊，这个稳资本市场的决心非常坚定啊。经历23到24年的低迷之后呢，管理层不可能坐视股市继续下滑啊，伤及经济信心。所以呢，未来1年政策面料将持续友好，那降准、降息等宽松措施有望出台啊。资产荒的环境下，大量居民储蓄有望进入股市寻找出路啊，这个是一个美好的愿望啊。更重要的是，乐观者预期啊，改革红利将逐步释放，注册制深化，退市常态化啊，有退市了啊。然后呢，这个投资者保护机制完善等等，会让市场生态更加健康，从而吸引增量的资金。那种种利好的积累下 ，A 股有望走出一轮长牛慢牛的行情啊，指数缓步抬升，板块轮动活跃，类似于14到15年那波慢牛初期的走势。乐观派呢，甚至展望啊，如果经济复苏提速，不排除来一帮情绪亢奋的终极行情，上证指数再次冲击前高。正如有券商策略报告所言啊，政策看跌期权在握啊，那这个中国股市长期向好的基础未变啊，这个未来1年机会大于风险。当然，我相信啊，他们也不敢发这个看跌股市的文章，对吧？啊，那悲观派呢是现在主流啊，这漫漫雄途难言这个尽头啊。与乐观者相比啊，悲观派则泼下了一盆盆的冷水，认为 A 股的结构性顽疾啊，不是1-2个政策就能治愈的。他们强调，基本面的问题不解决啊，股市难有趋势性的转机。当前的这个中国经济呢，面临内需疲弱啊、地产阴影、地方债压力等等一系列的挑战。那企业盈利短期看不到大幅度改善的迹象，上市公司业绩不振啊，这个股价呢缺乏业绩的支撑，再多的利好也只能引发脉冲式的反弹。那悲观者还指出啊，投资者信心一旦受挫，要恢复啊绝非易事。那经历连年的下跌之后，散户的恐高症非常严重啊，这个只要一上涨，他就开始套现离场，对吧？这个只要这个解套了，这一定是马上离场啊，接近解套也行。那反而导致这个反弹反复的夭折，那这种负反馈循环短期内难以打破。此外呢，这个外部环境的不确定性也让这个悲观派啊忧心忡忡。美联储这货币政策可能要收紧了，对吧？这个地缘政治摩擦可能会成为压垮市场的变量。那一些海外机构甚至断言，中国股市的低迷是结构性的长期问题，非一朝一夕可以改进啊。就像我当时这个刚才说到啊，就是说它这个漏洞太多了，然后很多这个比如说上海一些公司一共3个人专门骗股民的钱，他只要一增发股票，一印股票，对吧？什么打新然后或者增发，马上就能赚到钱了，对吧？所以这个美国有很多媒体分析啊，叫政策刺激难改颓势。那 A 股虽然有过一波这个30%到40%的这个季度性的反弹，但是终究难逃回调的宿命。然后呢，基于这些观点呢，悲观派预测未来1年 A 股或继续在底部磨蹭，指数大概率围绕当前区间震荡，不排除再探新底的可能性。他们戏称熊市已经4年了，或许还有第4年半。
总之呢，在悲观者眼中呢，未来一年仍然需要这个谨慎为上啊，少幻想一夜春风来，万树梨花开这种不切实际的场景啊。那吃瓜群众呢，就是观望派啊，这个且看且聊天。除了有明确倾向的多空派啊，市场上相当一部分啊是旁观心态的投资者，他们仓位没有，俗称吃瓜群众派啊。那他们既不明显乐观，也不悲观，那么这个不是一味悲观啊，他们像看出一出连续剧啊，跌了调侃几句，涨了拍手称快，但很少下注。这群人往往经历过上一轮牛熊，对市场有敬畏之心，也深谙 A 股政策市的这个脾气啊，信心时有时无，涨跌全看剧情。那在他们看来啊，未来一年的 A 股很可能走出大震荡的格局，政策利好会时不时的短期刺激一下行情，但基本面呢不足以支撑长期的牛市，因此指数在一个箱体内上下震荡，波段机会频出。吃瓜群众并不追求精确的预测，他们更关心的是过程中有什么瓜可以吃啊。比如说，要是管理层再放大招救市啊，他们会乐于围观市场情绪的过山车；要是某公司财务这个暴雷闪崩，他们又有谈资可聊。那社交媒体上这类投资者最常说的一句话就是，反正账户闲着也是闲着，不涨不跌图个乐呵啊。那么对他们而言啊，股市已经不是这个投资场，那变成了一个娱乐圈啊，这个有戏看就行，至于赚不赚钱嘛，似乎变得更加次要了。可以预见啊，未来一年的这个但凡有风吹草动啊，吃瓜股民仍会发挥才智，贡献各种段子和神评论，为市场增添几分别样的烟火气啊。所以我们来总结一下哈，这个口水纵横终归要看真章啊！无论乐观还是悲观，24年8月到25年8月的中国股市仍然是多空角力、政策与基本面交织的一年。或许我们很快就能见证答案啊，是春风吹进寒冬去，亦或长夜漫漫见不到曙光呢？不管结局如何，可以肯定的是，吃瓜的我们还将继续见证这个市场的悲欢离合，用眼泪与段子记录下中国股市的又一年。正如有人调侃 A 股只有2种走势，让你失望或者让你绝望。听起来很扎心啊，但是下一句也许是第3种可能，说不定会让你惊喜，然后又迅速的让你失望，对吧？这个就是大家都用了一个这个形象的比喻啊，叫分手炮。所以市场之旅啊，从来都是这个波谲云诡啊。那我们唯有拭目以待，且看下回分解，再来这个看看啊。祝各位这个 A 股的股民啊，好运啊！这在未来的剧情中少点套路，多点好运啊。当然这个，哎呀，这个反正我是坚决看跌啊，因为我觉得整体上这个市场它是有政策缺陷的市场。它就让无数的，你真的美国有多少在尔湾聚集了多少这样的人，对吧？这买了个豪宅，这钱怎么挣的？股市里套的，对吧？就造假呀什么的，还有就是那种几个人的公司，上海有很多，这就是为了专门骗股民的钱，因为他没有做空机制嘛，那就只有这个以前都不能退市，对吧？这一个壳价值多高，它就是个印钞机啊，反复的割韭菜啊，反正这个公司什么也不是啊，就是随便搞个题材它就能炒。哎呀，所以这个我们也不抱什么希望啊，还是劝大家珍爱生命啊，这个应润尽润，早润早好。好，这个看到这里都是真爱啊，欢迎大家这个订阅开启小铃铛啊，您就不会错过每天的节目啊。每天东八区中午12点，日本韩国下午1点，澳洲下午3点，新西兰下午5点。我们录制的地方，美国西部时间是晚上9点啊，冬令时晚上8点。美国东部和欧洲的朋友呢，可以每天早上起来看啊，欢迎大家加入频道会员一刀会，每月这个1美元啊，就是带您看更多有价值的付费视频，也是基本上每天更新啊。同时也欢迎大家苹果应用商店搜索真朋友。安卓的 Play Store 搜索 Very Real App 啊，那我们的 APP 提供完全匿名注册，不关联手机邮箱，不关联你的任何信息，言论自由啊！欢迎大家在近2万人的 DAO 大群参与讨论啊，然后这个言论自由不会轻易删的，除非你这人身攻击啊。在真友圈呢，自由的朋友圈可以给节目投稿啊，我们最近做了优化啊，真友圈流畅了很多啊，欢迎大家这个吃瓜投稿。那还有事实查证的功能啊，可以点一下，这是真的吗？好的，那我们明天再会吧。